个晚上前面还是要花一点时间看一下啊，这个诗篇，这个第132篇啊。那这个132篇，我们说到这个，主要给我们看见，它在诗篇里面来讲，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高峰啊，非常重要的高峰。那为什么呢？因为在这里看见我们的主经过这个一个漫长的过程，他得着了一个人，这个人呢，他是一个真正在这个心智上、所求上与主一致的人。弟兄姊妹，你千万不要觉得这是一件简单的事，或者说这是一件小可的事，对不对？弟兄姊妹，你对主有心愿，不一定表示你的心愿是主的心愿，对不对？我们常常观察一个弟兄姊妹，我们就说，他有没有心愿呢？我们很快就说他很有心愿。那我们就要问他很有心愿，他有什么心愿呢？我们就说，他很有心愿追求真理，对不对？他很有心愿来这个服侍主，他很有心愿怎样传福音，他很有心愿做这个做那个。但弟兄姊妹，所有这一切的心愿不一定就能够与主所要的事能够切合在一起，对不对？这个基督徒该传福音，基督徒该追求真理，基督徒该会经历生命的长大，这些都是该的。但是所有这一切都不是终极的目的，对不对呢？那个终极的目的乃是为着要建造神的家，建造神的居所。若是我们很有心愿做这个做那个，追求这个追求那个经历这个经历那个，但是我们并不清楚，或者我们并不愿意终极那个目的是为着神的家和神的居所。我可以告诉你，这个一不小心如果你这个空有心愿，到最后也不见得就产生什么了不起的结果，那可能还好。这个若是你很有心愿，却不是以神的家的建造为目标，那有一天你在你的心愿里面一路的被栽培、被成全，成为某种人的时候，那就是你准备开始要来分裂神的家的时候。千万不要以为我讲那么小可的事，对不对？一个对圣经没有什么认识的人，他还容易顺服，对不对？你讲什么他接受什么，他还容易好好的、很自然的活在圣徒的中间。但这个对圣经充满了认识的人，又很能来讲解圣经的人，若是他不是一个，或者他不清楚这些是为了建造神的家，你想想看，等到有一天，当他发现他那一份所谓的恩赐，这个是跟神所要的目标冲突的时候，他很难放下，他很难来接受一种的调整跟平衡，对不对？弟兄姊妹，整个的基督教今天之所以四分五裂，就是有许许多多当初非常有心愿，而且后来又经过非常好的成全，却不清楚这一切终极目标的人所带进来。你看这是多严肃！所以前面弟兄曾经有一次说过，他说这个所谓的成全真的是很麻烦。一个人不成全，一无所事，毫无所用。一个人被成全之后，那真是麻烦真麻烦。若是他不是一个清楚神工作目标的人，所有他所受的成全，最后都成为他这个分裂基督身体的本钱对不对嘛？我问你，如果这个人说到圣经也不懂圣经，为主说话也讲不出个道道，谁会跟随他呢？对不对？没有人会跟随他。就是他也懂圣经，也能为主说话，也能为主做许多，对不对呢？所以才会有人跟随他。但是呢，到最后那个他的所有工作的终极，不是为了产生基督身体合一的见证。你看这是不是？反而只会在主手中或者对主的工作极大伤害，对不对？所以这不是一件小事这就是为什么这篇诗是非常的有价值，而且这篇诗在所有上行诗里面，它是篇幅最长的一篇诗，对不对？而且这篇诗它开始于这一节是非常这个宝贝的一节，耶和华，求你纪念大卫。我问你，这个我们有什么值得叫神来纪念？对不对？在我们幼稚的时候，这我们可以这么说：主求你纪念我。是的，你是一个小孩的时候，
妈妈天天一颗心就是纪念，对不对？纪念你啊，睡觉的时候被子有没有盖好啊？纪念你啊，哎呀晚上啊，这个睡觉的时候会不会着凉啊？对不对？纪念你啊，哎呀喝奶喝饱了没啊？对不对？奶嘴到底合不合适你啊？纪念啊，你啊，哎玩的开不开心啊？等等等等，对不对？那是你幼稚年幼的时候。对不对？但是慢慢等到你长大，你还天天只是祷告的，都是求主来纪念你。主啊，求你纪念我的工作，给我钱多事少离家近啊。主啊，求你纪念我的婚姻让我怎样怎样怎样。我就不在这里继续多说，对不对？弟兄姊妹，我问你，这种祷告有什么值得让神来纪念？那亏我们许多时候还真打，脸皮也够厚的，对不对？所以我们祷告左祷告以自己为中心，右祷告绝对自私自利，我们还真敢开这个口说啊，求你纪念我的工作，求你纪念我的婚姻，我们还真是，哎呀，真是，你看这个，对不对嘛？所以求主怜悯我们要非常这个从自我的中心脱离来看这件事，否则你是读不通也读不懂，对不对？所以说，求你纪念大卫，纪念他所受的一切苦难啊！大卫所受的一切苦难是失业找不到工作吗？一直没有合适的工作。大卫说这个受苦难是一直没有一个幸福的家庭生活吗？哎，你们回答我。对，大卫所受的一切苦难，我上次已经说过，甚至不是他在那里被扫罗王追逼的苦难，对不对？我已经一再跟你们说过，这一篇诗是大卫一切他都已经也得了国了，他自己也有他的王宫了。对不对？他有他的居所是在那样一个时候，他写的这篇令人费解的诗。凭什么我敢这么说呢？因为这里讲说，我不进我的帐幕，对不对？我不上我的床榻。意思就是说，这个时候这个人他不是一个漂泊被人追杀流离失所，绝不是那个在被扫罗追杀时候到处流离的大卫。不，这个时候大卫意思也就是说，他是一个有居所的人。他也是一个有这个床铺的人，对不对？这个时候床榻的人，对不对？而且你要想，大卫如果是一个一国之君，他的床榻绝对是 king size， 对不对？绝对是这个高级的。我绝不，我不愿意。大卫不会在没有这些东西的时候来讲这个话，那也太没意义了。他有了，他都得着了，但是他来讲，对不对？你就知道他所说的，我受的一切苦难，那个苦难一定是另有所指，对不对？那你说另有所指到底是什么呢？这篇诗都说了，对不对？他说，只等到我为耶和华寻得所在，为雅各的大能者寻得居所。弟兄们，这里有两个东西是可以产生抗衡的，是有两个东西同时存在，是可以产生彼此的抵消的。一个就是你的帐篷，一个就是耶和华的所在，一个就是你的床榻，一个就是这个耶和华的这个雅各大能者的居所，对不对呢？清不清楚？哎，你们清不清楚？这两个东西摆在这边，那你要为着主，你当然需要有你生活的这个，你的生活也需要顾到，对不对？但是难处在这里，当我们的生活被顾到的时候，我们就把主丢了一半，把主忘得一干二净，对不对？所以弟兄姊妹，你所有的苦难不值得记。对不起，许多的时候主吃好备货，再给你苦难。为什么？因为你一安息，你安逸了之后，你一切所有都有的时候，你就把主完全忘了一干二净，对不对？好，求主怜悯我们好，那今天我们再来深入一些点那上次我们说到，我不容我的眼睛睡觉，也不容我的眼皮打盹，对不对呢？那这里我特别点到，这里说到一个次序是很特别。我先说到就是睡觉。它是连于晚上，对不对？这个打盹它是连于白天，对不对呢？好，而我也点到这个121篇在前面开头的时候，他曾经说到神，我们的神，他为着来把我们要做成以色列，他是倒过来，他说他不打盹，他不睡觉，对不对呢？到了这里，他说有一个人起来为着神的居所他就说他不睡觉，他不打盹。在神来为着要把我们做成以色列，他说他不打盹，他不睡觉，他活在一个次序是白天和黑夜，弟兄们，这个白天和黑夜不是一个正确的在生命里神要工作的次序，对不对？那为什么？因为你不正常嘛。那个时候你是一个不正常的人，
你在一个极其需要被复兴、极其需要得上行的一个起头嘛，对不对呢？所以在那样一个状况下，神被迫来适应你，来辅救你，对不对？我问你，比方说你的得救是主来寻找拯救世上的人，还是你去寻找拯救要来拯救你的主？大家都不回答。有哪一个人天生下来从妈妈肚子一生下来就说我要得救，你赶快告诉我怎么呼救主？没有一个人是这样，对不对？你说你说你讲的又很过分，所以说我连话都不会。好，等你开始会讲话，你第一句话讲，我要玩具，我要饼干。我要零用钱，对不对？然后弟弟抢你看，打过去，对不对？打过去之后还要这个妈妈回来，这个你怎么过你还要在那里说个话，对不对？对不对？你不止自己你连弟弟都能抢过来。常国有谁天生就是要得救？没有一个人，对不对？感谢主，在这样一个状态下，主只好说我来拯救你，对不对？你活在白天和黑夜的情形。先白天在我们上行，那我呢？为了救你，我就来复合到你的情形，对不对？但弟兄姊妹，若是你经历一直到20年、30年、40年之后，你仍然是在那里一直逼着主来适应你，常常在白天不打盹，然后黑夜不睡觉来救你，你就很差劲，对不对呢？就表示这么多年你得救，可是你这个人一点没有经历雅各的大能者。这么多年你也享受，但你一点没有因着雅各的大能者，你这个人有什么变化？你仍然是那样的自我中心，你仍然是那样的不活在神的律里面，对不对呢？这样的人，我问你，你怎么可能来经历诗篇132篇？但是感谢主，到了132篇这里，你看见主得着一个人，对不对呢？他活在神圣生命工作的顺序。对不对？他在这里是什么？他先说我的眼睛不容我眼睛睡觉，然后再说不容我眼皮打盹。意思也就是说，他在那里借着上行这样经历，他开始有一种好的调整。那个调整是可以让主在他身上做积极的事。那个调整是什么？就是创世纪1章，有晚上有早晨。我上次说过，我知道讲这个你们可能都会觉得非常纳闷，有什么不一样的？有晚上有早晨，跟有早晨有晚上有什么不一样？有早晨有晚上，完了又早晨嘛，又晚上，有晚上有早晨，不是也是又晚上又再早晨，有什么不一样？但我要告诉你们，一个有白天再有晚上的人，懂吗？他是先白天再有晚上，就是意思也就是说，他属灵经历的顺序是先在一个什么旺盛的情形，然后就一直开始走下坡，懂吗？那你说下坡之后又有白天，我跟你讲，下坡之后再有一个白天。它是需要很多的奋力，它是需要很多的勉强，它是需要很多的等待。但是弟兄姊妹，一个有晚上然后有早晨的人，不是，懂吗？他是先有晚上，但是感谢他接着就是有早晨。换句话说，他是活在一个圣经所说的一个爱你的人如日头光什么出现，光辉烈烈，直到日无，懂吗？他是这样一个活在一个正确顺序，也就是说，他虽然也会经历晚上，但是他要从晚上回到白天，他不是那么苦难，他是有能的，他是可以突破的，懂吗？好，我想这样讲，你们就应该可以清楚了。所以就是说，我不容我的眼睛睡觉，也不容我的眼皮打盹啊。那之前我也曾经说过，睡觉是什么意思呢？睡觉就是放弃，打盹是什么意思？打盹就是差错，大家还记得吧？出差错，误失，对不对？这个那位这个要成就以色列的神，他在那里要在我们身上工作的时候，感谢主，他是怎样？他是不打盹，他从来不失误，他也是不睡觉，意思也就是他永不放弃，懂吗？这个你多少时候你经历一些事情，你觉得主这回你错，你一定错，对不对？若是你没错，我怎么会跌跌撞撞找这么一个烂工作？懂吗？从老板到同事，对不对？各方面都叫我天天活不下去。你不要跟你讲，说从来不失误。然后呢，怎么样？糊里糊涂搬了一个家，结果到了一个教会，到了某一个区跑一个派，然后那个区你也说我怎么会到这么一个烂区啊？然后到那个排，我怎么会到这么一个黑牌？说你不知道我很爱你吗？你不知道我何等愿意来追求吗？我想，主就说我没有错。我从来，然后等到有一天
这个越讲越那个。有一天你要认识一个弟兄，或者你认识一个姊妹，彼此感谢在就走进婚姻了。走进婚姻之后，你就是说我的妈呀，这回你可错的严重，比我找错一个工作，比我搬错家到了一个区还严重，因为结婚不能离婚嘛。主这不是引领我在寻求你的时候，你告诉我，哎呦，就是这个对象，感谢主这个。结果呢，你结婚第二天就发现嫁错了，第二天就发现娶错了，真的没有，主就告诉你了，我不但没有错，我连一点失误。懂了？有时候我们写字写，打个顿，就画出去，对不对？主说我不失误，我是要保守以色列的那种。要知道，我没有一件事在我手中是失误。雅各这一生，你看从外面来看，多少的事都错了，对不对？他妈妈不是在那里保证吗？保证了，你骗你爸，保证了这个没有问题。这个骗完了之后，那雅各不就被哥哥追杀了，对不对？我问你，错还是对的？对不对？然后雅各一路逃难，逃到这个拉班家里，对不对？他干了很多坏事，最后就是要娶垃圾，结果早上一醒过来发现不是垃圾，是哎呀，不是错了吗？这个圣经是不是很有意思？然后这个雅各本来以为到拉班家是避难，对不对？是可以赢得这个亲戚的这个迎接，哪里知道到拉班家完全在这个恶老板下的剥削底下，对不对？哪里天天骗他10次改他的工价，我问你，这不是就错了吗？不回答，不回答。我告诉你，你如果是来看外面，你会发现你的人生经历很多事似乎主都失误，但你认为不要这样，不要这样，所有这一切都在主宰的手中，都在主宰的手中。连你这么皮，这么顽梗，懂吗？这么皮这么一只偏行己路，我跟你讲，都在主大能的手中。主没有别的目的，就是要把你做成一个从卑鄙的雅各做成一个尊大的神的王子。好，我想这样应该够了。所以这个在前面这个121篇就讲到主他不失误，第二呢也讲到主他不放弃，对不对？一面来讲主从来不失误，但另一面来讲我们呢，我们常常是一直不听话下去，一直不听话。我问你，这我们到底该不该听话几次？对不对呢？这我们就像以色列一样，一再背你，像雅各一样，对不对？连口都说了主这个我没救，对不对？哎呀，主求你救我！祷告完了，自己还花样很多了。但是就是那我在讲新约嘛，彼得，对不对呢？我以前都讲过，不要再讲了，对不对？那故事我讲过好几遍，对不对？要是我们是主耶稣，懂吗？我搞了12个学徒门徒，对不对？而且其中3个就彼得、雅各、约翰，对不对？是学徒里面的，可以说最贴身的人。他觉得以老师来讲叫他爱徒嘛，对不对？这个爱徒里面，他彼得明显又比这个约翰跟雅各更贴近主耶稣，那就不只是爱徒了，对不对？彼得就这么贴近主耶稣，但是让主耶稣有这么多的为难，那换了我们早就退学嘛，对不对？公务退学，叫爸爸妈妈来领回。你们知道尼托生被退学过，他被退学过，他不是读那个什么学校，就是于斯部做校长吗？然后尼托生那时候虽然得救了，但他不是自己说现在我爱穿美食，什么爱穿美衣吃美食，然后还反正是乱七八糟的，对，这于斯都是受不了了。你觉得你不用在，你看，但是感谢赞美主这里说他怎样？第一个保护我们不打盹，第二个他也不睡觉，懂吗？不睡觉的意思就是有的时候连我们自己到最后，我们对自己都灰心到极点，就像彼得对主的主离开我是个罪人，就说从此以后不要得人，连我们自己都觉得够了，我真是够了，主你不要再，我没有希望，我这个样子还有什么希望？连我们自己都觉得不可能再跟随，但是感谢幸亏保护我们，不但不打盹，他也不睡觉。睡觉不在说就是放弃，对不对？姊妹们，你们坐在这里，凭良心讲，对不对？这个你们有没有时候，经历主或者被主光照到一个地方，对自己灰心冷到一个地步，心灰意冷。人家说哀莫大于心死，
对不对？会不会有这个机会？我在看姊妹不会，姊妹差不多都是觉得，哎呀，我是全世界最温柔的姊妹。如果有一个她就是玛利亚，感谢主，但是她已经不在了，对不对？对，第二个就是我。不好意思啊，在很多弟兄面前不应该这么一直说你。那弟兄差不多也是嘛，我是全，如果你爱主的话，就差不多都觉得我是最有盼望的弟兄，对不对？今天看起来没盼望是啊，我还没醒，我们走着瞧看，对不对？这个差不多都是这样。如果你没有这样，我也觉得你当然真没什么希望。我20岁的时候起来，我就觉得我最有前途、最有盼望，主将来一定要大用。后来没多久之后，我就知道我最有盼望。大概我们那一批一起起来追求，当时20几岁出来了，个个都觉得，你看我们个个都看左看不起，看右看不上，对不对？都觉得我必然就是将来弥陀生的接班人。你常说的这个接班人，对不对？当然也没有狂傲到那个地步，但无论如何总觉得我将来主一定答应。但是那个时候我跟你讲，这是我多年我很不愿意去谈的一件事，偶尔有的时候必要知道。那一批20、30个年轻人那时候我在起步，大概也只有我有这个荣幸跟尊荣。有一天对当时带着我们追求的最年长的弟兄，当场起来了，血淋淋、狠狠的把皮跟血跟肉都剥光了，只剩骨头了。我跟你讲，那天是真够狠，真当了几十个青年，当时我全街看车一起追，哪个都是雄心勃勃。我讲的不是你过人就是李长生，这李长生至少变李光宏吧，对不对？要不然我干嘛身家性命都被我出来干什么？对不对？他你就知道嘛，每一个人眼睛都看不见别人，看看左边就知道，看看右边看这一条，这去，对不对？我，真的感谢主，对。那一场，那真够叫我痛。有一天就在那里台长就带着我最年长的青年女人，当着这么多人面前，怎么样？那骨头上剥皮剥肉，只剩骨头没拆掉，狠狠的。哇！那天我真的是走到街上拎个包包回家的时候，我真的很认真的在想，主啊，走不下去，怎么走得下去？懂吗？如果那个弟兄特别跟我那么狠，那连骨头拆了也都还没关系，懂吗？是当众，就是脸都丢光了，脸都丢光了。你们就知道现在你们跟随主多辛苦，有谁敢这样来拖你们的皮？稍微讲了一点之后，还感谢主啊，其实你还是很棒的，赶快麻药啊，什么安眠药啊、镇定剂全部灌下去。那个没有，把你干完了之后，我看那场把你这么播完之后，中间我们有休息时间，休息时间他才不会来你，这就是叫十字架。等休息时间，20、30个同年龄的青年弟兄们，没有一个敢来跟我讲话，好像我是大麻风一样。那个什么滋味？他说我坐在那边，站也不是，坐也不是，上厕所也不是，真可怜呢。所有人，因为我这么当场被骂一场，3个都不敢来接近我。你懂吗？全部闭着眼睛。我为什么讲这些？我讲。但是你说那个年长弟兄要放弃我也不行，我也不行。年长弟兄都爱我，就像何说恩教授，一次一次剥这个皮肠，不是皮肠，你保证了这个对付他，我不愿意用剥皮，对不对？你看你如果读过你就用这个对付的过程，你知道那个完全不合理的。到最后完全不。那我问你，何顺教授为什么不对付别人呢？何顺教授开国是66个新人，个个雄心万丈，周周去当兵，但是为什么65个何教授都不对付，就偏偏对付何顺这个尼陀生？是他跟尼陀生特别有什么看不顺眼的地方？尼陀长得也没有很难看，对不对？还是他对尼陀特别有什么细节呢？到底为什么？我跟你讲，到最后就有一个，当时何顺教在西方有一个很照顾他的一个这个信徒，也是很熟，他非常了解何顺教，他就说
因为何教授写的那封信嘛，说现在每一周有66个青年人周来。何教授也不是炫耀，他是一个很低调的，因为这个年长比他年长弟兄很关心他照顾，所以他就一直摆在焦中。这个年长弟兄也真厉害，他写了一封信，他说再过10年还是20年，我忘记了这个，看这66个能不能剩下6个，就是换句话说只剩个0个。后来他说的那个做见证，他就讲这个，然后今天大概20年，他为了做见证，连6个都只剩6个。那我问你，何教是在那里一次一次对付那么不合格来对付，他是要把你丢孩子？回答我，他们恨不得把他赶走，是不是？到底主怎么给何教授这样一个慧眼，我们真是不知道，懂吗？但是弟兄姊妹，的确到最后主自己印证，人在外面好像对有很多对你很无情、很不客气一些的对付之路，但你如果是认识主的时候，你知道，感谢保护了他不打盹，他也不睡觉，懂不懂？就是他绝不失，而且他绝不放弃。那你自己要放弃你自己，那没办法，不要怪他，对不对？所以那天我们后面也讲嘛，对不对？我们要高举他，对不对？这个他应许我们绝不滑跌。那我们就问了，我说事实上今天很多人滑跌，你就看左一个滑跌，右一个滑跌，连你来聚会搞不好也差点滑跌，是主的人每天爬着进来没跌倒，对不对？那个诀窍在哪里？就是他是要好的，但是呢，你需要学习，让这位保护你的，你要高举他在你的右边，对不对？你凡事学习高举他，感谢主，就给他一个地位，能来随处保护你啊。好，那现在我们再回到这里讲，感谢主。到了132天，到我们这里说，就是这个大卫他说，我不容我的眼睛睡觉，对不对呢？就是放弃，也不容我的眼皮打盹，就是误事，懂不懂啊？我不容我，弟兄姊妹，我凭什么能在这里不容我的眼睛睡觉？也就是说，当我在这里这样来为着神的家迫切的寻求神的家，弟兄姊妹，我跟你讲，今天你们真的太不幸。你们在侍奉，如果碰到什么为难啊，传福音碰到什么为难，你后面的路还很漫长。这个像今天我不敢在你们面前叫卖，但我也认识的。那比我们年长人可能更多人说，我们都会经历很多，真的有时候懂吗？在服饰里面到一个地步，你真会觉得灰心到极点，真会灰心到。你服侍一个教会，或者服侍一个专项，或者甚至服侍一个人，会让你觉得非常灰心，非常灰心。对不对？灰心到几乎你就觉得真的只有放弃，有没有？但是在这里他说我不容我的眼睛睡觉，有没有？谁有这么大的能耐，懂不懂？服侍教会是最难的一件事，到了最觉得穷途末路绝境的时候，他还能不睡觉，就是不放弃。大卫能吗？谁能呢？我看没有一个人。等一下我就告诉你凭什么能吗？那第二。这个我也要不容我的眼皮打盹，对不对呢？谁能？对不对？我在这里服侍主、服侍教会的时候，我每一个决定都没有差错，我每一个判断都是正确的。谁能？举手告诉我谁能？谁能？对，当然这是理论，我们都会讲，对不对？但是神归神，神能归神能，你还是常常想放弃，这怎么回事？神能归神能，你还是常常就做错决定，看错局面了。这不是一个神能2个字就解决的，对不对嘛？好，我们继续往下，对不对？好，来看啊。然后他说：“只等到我为耶和华寻得所在，为雅各的大能者寻得居所。”记不记得前面我说过，耶和华是连于他的所事，就是他的身位。耶和华这个字就是我是，清不清楚？然后呢，雅各的大能者是连于他的工作，清不清楚？他就是变化雅各的那一位。为着建造他的居所，弟兄姊妹，大卫怎么能有这样一种的在主面前的宣誓或者把握心愿？我不容我的眼睛睡觉呢？大卫凭什么能呢？就是因为他在那里操练一件事，他前面他怎么讲？他说他是向耶和华起誓，也就是说他知道他不能，他知道他一无所有，但是当他起来这个立一个心愿，我要来为着神家建造的时候，他有一种的认识，
当我要起来为着神家建造的时候，就不可能像我来打敌人、杀敌人一样，凭着我的技能，凭着我的本领做。我必须是一个连于那个我是的耶和华的神的人，对不对？你怎么能怎么能服侍一个教会？不知道这个，或者服侍一个专家，服侍一个人，我刚刚说过，对不对？那个情形真是不行。连这个我再告诉你，这个保罗不是对哥林多教会吗？你看这个教会照我们看起不是教会，因为到最后他连复活都否认。一个连复活都否认教会，我问你，他得救？那这是不可思议。他们连复活都不相信。但是保罗怎么会还有这个忍耐来继续服侍？而且到这个他写给林前林后新哥林多教会，整整是28章，是不是？我没说错吧？这28章是所有圣经新约圣经里面最多篇幅。是什么能耐支持保罗？是什么能耐在那里一直来撑着保罗，叫他不放弃？对不对？如果我们不要说服侍一个教会怎么样，就是服侍一个人，他又跟人天天这个分门结党，然后又跟弟兄天天欠什么打官司你欠我欠你不还，对不对？然后又什么？对不起，那更糟，我都跟你讲，淫乱乱伦，那个哥林多教会那最好是淫乱，是乱伦，不得了。对，然后弟兄彼此这个不和就告到法院去，丢脸，你懂吗？这真是丢脸到极了，对不对？这两个神的儿女彼此不和，摆不平，告到外邦人的法院，羞耻，对不对？然后后面再什么波比也乱来，懂不懂？这个吃喝那个酒醉，然后到最后结论就是我们连复活都不信，对吧？弟兄们，我问你，如果你不要服侍一个教，你服侍一个人是这样，如果是我就放弃。我都不要等到这个，我想光是这个其中10个罪里面，其中3个罪犯，我已经够了，放弃。你们到底能不能听我讲？我告诉你，服侍教会比搞一个企业还困难。阿门。人家上你的班再心不甘情不愿，为了拿薪水。我问你，教会有什么这些物质的？你凭什么能不放弃？凭什么？我告诉你，若不是耶和华的所使。没有一个人能在这里说我不放弃。第一天就准备放弃，我第一天就劝你不要来，免得以后放弃。早晚要放弃，宁愿第一天何必来呢？根本不要来。对，两个人你就准备就要离婚了，那干嘛结婚？有没有人你为什么娶她？因为我准备离婚。家人，因为我准备离婚。有这种人吗？我你为什么准备开这个店？因为准备倒闭。那你为什么要考那个学校？因为准备退学。天下有这种人吗？对不对？你读中山大学，对不对？你为什么你准备好好在音乐上，对不对？有造诣。结果人家问你为什么考中央国立大学不简单我准备退学我准备好就是要退，我第一天准备考中央我就立志要退学。而且不是等大3，大1进去，下学期就被退学，创造中山大学光荣空前的历史。没有这种人嘛？忘了。那第二，什么叫大卫能有这样一种坚决的把握？叫他觉得他能够为了主而无实物，就是不打盹。因为事实上大不了很多的事物，对不对？但是他有一个认识，当我这样来连于那个雅各的大能者的时候，不会有失误，对不对？我问你，大卫到最后犯了那么大的一个罪，是不是一个失误？那不只是失误，那简直是太可怕了。对不对？两个最严重的罪，世界有的罪他都犯，同时犯。但是弟兄姊妹，真奇妙，真奇妙！在雅各的大能者的手下，我想他真的逆转胜。多么逆转胜，对不对？他从那么大的一个罪里面，他彻底的认识，他真是不行。然后他就服下来，认罪悔改嘛，就诗篇51篇，完了就生出所罗门，是所罗门。就表征复活里的基督来建造神的圣殿。这个是太宝贵了，我真的不舍得那么快过去。求主怜悯我们，好吧？叫我们看见，今天我们要起来成为一个为着神家建造的，对不对？求主得着有这样的心愿，但是也更求主让我们认识，这样的心愿是需要我们多厉害的把自己放在主制作的手中，这个心愿才不会成为一个空的心愿。我们两个人祷告，然后祷告。